大家收看00后和室友周末2天度假 vlog。Hello， 姐妹们，打扮的美美的，出门约会啦！全世界应该都看出来，今天心情非常的不错，还给大家特地拍了个变装。今天是走干嘛？可爱人设。后面觉得这个眼镜戴起来太呆了，我就把它摘下来挂在胸前当个装饰品。今天的欧特德像2个要去春游的小朋友，这次应该算得上是我俩真正意义上的2个人旅行。之前都是和朋友还有亲人一起的。旅行的目的地就在铜陵涌泉小镇。这个送我们去动车站的司机，他的摆件全是小奶龙，可爱可爱。我们从杭州出发，坐高铁2个小时左右，还是蛮方便的。反正我们上车就开始睡觉，睡醒了就到了。到了之后，这边在下雨，先不管别的了，先去钱庄换个钱，把饭吃上才是最重要的事儿。它这边就很有意思，有种穿越到古代的感觉。在这个小镇呢，就可以直接用铜钱来交易，酒店也是在小镇的，就很方便。环境我感觉还是不错的。本来以为今天下雨不会有多少人，但没想到还有这么多人往里面走。终于到了我最期待的吃饭环节。我过来的时候刚好奶奶在做饭，这种柴锅饭吃起来就会超级香。哇塞，好有食欲啊，满满的一碗，有小时候那种味道。尝一下这锅巴，香香脆脆的。这个锅巴适合去做那个 ASM。我俩还在这里拍了火照，你们可别说，还怪出片的。本来还在后悔没看天气预报，但是没想到雨天的景色更惊艳。虽然说今天下雨，但是感觉这里特别美，因为一个人都没有，就是像我自己家里的后花园。哇塞，要是我家后花园真这么大，那就是发财了。这天鹅。逛着逛着，看到这边有个免费投篮球，还有奖品可以拿，那么咱们肯定是要参与一下。结果最后只中了1个球。37老师比我强一点，他进了2个。2个小馋猫看到旁边有个米酒屋，马上买了1瓶。再去它的屋顶看看风景，别提有多惬意了。哎呀，以前怎么没有觉得下雨天这么浪漫呀？真想让时间静止在这一刻，特别美好。再在小镇买一个米粉粑粑，咱俩真的是太会享受了。这个白色的粑粑是真的，然后这个金黄色的是炸的，我觉得这个炸的会更好吃。再去旁边喝一个老鸡汤，这生活才叫完美。喝着鸡汤，看着美景，我现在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小女孩。我发现这个小镇真的什么都有，居然还有温泉，里面的池子也还是蛮多的。但是我俩忘记带泳衣了，打算下次来的时候一定要泡上。这边还有免费的温泉泡脚池，你要是光累了来这边泡泡脚，应该也是蛮舒服的。哇塞，姐夫的小奶音好好听啊！家人们，我们刚刚在酒店休息了一会儿，一出来又变了一个世界。哇塞，这个灯笼挂着也太漂亮了吧！然后现在是这种蓝调时刻，绝了！你说他们这么高的灯是怎么挂上去的？晚上这里有篝火晚会，特别热闹。双手举过头顶，和我的节奏一起来，双手举过头顶 ，3、2、1，come on！蹦完迪之后，我们就打算来一江南看看夜景。这里有好多好多灯，像小萤火虫把这里包围了一样。你们看这个碉楼像不像一块小蛋糕？你们要是有时间，真的可以进来逛一逛。然后爬到楼顶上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城市的夜景。下来后，我们还去吃了个夜宵，这一家烧烤特别好吃，你们要是来的话，一定要尝一尝。好好吃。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，昨天睡得超级早，特别幸运，今天没有下雨。来这个豆腐坊搞点早餐吃吃吧。
小姑娘还是？我们买了一碗豆腐脑，一杯豆浆，还有一个鸡蛋。大爷，我少一份爆米花。谢谢。昨天下雨，这个小人书就没有摆出来。这个好像就是最早的书，就我们爸爸妈妈那个年代看的。这又有免费玩的东西，我看这个大爷玩的可搞笑了。只要这个大爷没弹进，他老伴就在旁边特别着急。轮到我登场了。昨天篮球只进了一个，今天这个弹弹珠我只有一个没进，然后我就获得了一个红包，这个里面居然还有5块钱。到了吃中午饭的时间，我们就来吃了这个小馄饨，还有没花完的铜板，我们就买了这个鸭货打包带回去吃。这要是姥姥在这边养老也挺好的，是不是？是啊。马上就要回杭州了，最后再在这个湖边享受一下吧。2个人坐在这里聊聊天，特别舒服。这次的旅行我还是蛮满意的，感觉以后还会来很多次。那今天的 vlog 就到此结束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